大家好，我是苏萌，一个人加班，喝了4杯奶茶都让我快乐不起来。又来了，这么晚了，肯定没人给我抢厕所了。我想蹲哪个坑就蹲哪个坑，我换着了，我拉他个痛快。我操！我上辈子是炸了厕所吗？就这么给我过不去？这么晚了，男厕所应该没人了吧？我不行了，冲了，兄弟们！果然没人，是跟女厕所不一样啊。我也想站着，我还是蹲着吧。你急啥呀？在楼底下等着就行啊！我操！这熟悉的声音，老板！这么晚了，你为什么要在公司拉屎啊？你还不插门？没关系，只要我不出声，他就注意不到我。哎，是建国吗？还没走啊？赵建国，你吃屎了吗？辣的跑臭，辣的跑臭，跑臭！终于走了，我腿都麻了。我操！你们男生拉屎和尿尿是分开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苏萌。今天下班嫌嘴欠，在公司吃了个冰镇西瓜，于是，在下班等公交的时候，就收到了肚子想拉稀的信号。我瞬间想找个任意门穿越回家，拉个痛快。完了，上车以后，我从包里摸了半天，摸不到1块钱。就在后面等车的人都在催我的时候，突然有个小哥哥一下投了2个硬币。是吧？2个人的。我激动的转身对他说了声谢谢。这时候，他拉着后面女生的手走了上来。我操！可惜不是你。摇晃的车身，冰冷的空调，拥挤的人群，无时无刻不在鼓励我喷射吧，尽情的喷射吧。我的表情越发扭曲，肠道暗流涌动，我已经模糊到分不清是冷汗还是泪水了。终于到了，我激动的一个箭步跨了出去。就在那落地的一瞬间，没错，我拉了。我一股脑的全拉了，我一边哭一边不顾一切的往家跑，电梯都没敢等，飞奔到了11楼。换完裤子之后，我的心情迟迟不能平静。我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，物业、邻居全来了。我侥幸的反问道：“为什么一定是我？”你睡到那公交站，拉到你家门口了，你是真能离了呀，妹妹呀！哎呀，这会儿呀，我这呀。哼。我离来了，也是时候该换个小区了。我操！今天痔疮犯了，但还是得陪老板出来应酬。萌萌，你点个菜来。我操！这味儿该把我屁顶出来了，放不住了呀！萌萌啊，你撅着个屁股像什么样子啊？老黄，我操！老板，我先去趟卫生间。去。我操，又出来了！厕所在哪儿？哎，这我会知道。来不及了。舒服。这是在关灯许愿吗？蜡烛让我自灭了。我操！终于完事了，抓紧打车去医院吧，兜不住了。老板，我订了车，那我先懂事儿啊！就给客户订个车。走，订好了，都订好了，上车。哎，别，我那是去。先走，先打一个啊，萌萌啊！我操！20分钟后，老板发来了一条消息。你们说这个问号是啥意思啊？大家好，我是苏萌。憋屎2小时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既然老板要审核方案，我就像讲解员一样带着蓝牙麦克风，嘚不嘚2个小时，投屏的手机都要没电了，实在忍不住了，就抓紧找借口去厕所排空自己。舒服。在蹲坑的时候，我决定打开我的 PP 约玩，找我的虚拟男友聊聊天。又有好多颜值高的小哥哥，这真是社恐女孩的快乐星球。哎，我的低音炮虚拟男友给我发消息了。怎么没有声音啊？小哥哥，你的声音好小啊，人家听不清。
不能蹲太久，我得赶紧回去开会了。在我即将进门的时候，哥哥又发来一条语音，实在忍不住想听哥哥的声音，于是我就把手机贴在耳朵上，做出一副听客户留言的职场愁容。哎，这次听到了。老板是只有在开会，不过好像不是手机里传出来的。我操，投屏没关！我抓紧关掉了投屏，但是老板还是非常礼貌的把我请了出去。不出意外，明天全公司都知道我网恋了。我确定关了投屏以后，准备去 PP 约玩找我的超宝寻求安慰。爸，我刚才在手机投屏忘关了，全都被那个傻逼老板看见了。我自己要抱抱。会议室的门突然开了，老板朝我走了过来。把你蓝牙麦克风给我摘了！那刚才在厕所的屁，我操！大家好，我是苏萌，终于下班了，跟朋友约了电影，我得抓紧溜了。哎，等！我操，老板，秘书，进还是不进啊？我操！寒暄开始了。送回家呀？我打了顺风车。好好上班啊，妹妹。以后呢，咱就不用坐别人的车了。我靠！用你说，赚钱我就不用跟你俩坐同一个电梯了。终于到了。老板再见。最好再也不见。那个地下车库，我马上出警啊！你等会儿，这熟悉的声音是……我操！我好像坐在警车后座，浑身都是错。咱今天很巧啊，宝宝啊！你这个连个蓝牙放首歌，要不咱这个旅途多无聊啊，是吧？靠，你也觉出尴尬了吧？放首适合我气质的歌。不他错终身错，像海般为了生活。对号入座了。老板这破车开的比乌龟还慢。走到一半，闺蜜又来催命了，连着蓝牙我也不能放，转文字看看。喝杯水吧。谢谢老板。谢了。忍住。到哪儿了？你那个傻逼老板还在这里加班吗？我操！你上回不是跟我说他跟他秘书有一腿吗？他在这里加班，你就告他老婆去，告他老婆去。我下车了，在距离电影院20公里的时候，我操！明天就是中秋了，老板买了很多口味的月饼，让大家到会议室去吃。我操，什么味儿啊！大家都吃得很开心，只有我默默忍住，很快就过去了。同事看我默不作声，以为我噎倒了，在我之后用力拼命。我操！好好的中秋，差点就把老板送走了。我抓紧去经理办公室给老板找洗面奶，洗的真干净。这就挺突然的，趁老板没照镜子前，我赶紧溜。你们搞错了，我还没结婚呢，我操！你是谁？是我的月亮，照在家乡，照在壁。我操！妹妹终于要开学了，我今天偷偷来接她。哎，来了！过会儿我要给她一个大大的拥抱，想我了，妹。我操！干啥呀？我拉着妹妹转身就跑，后面大哥还穷追不舍，至于吗？别人想抱还抱不了呢。终于到家了，多大的仇啊！被追了一路啊！妹妹说她现在要洗漱，让我自己看看她给我带的礼物。哎，这个肯定就是了。哦，蜂蜜呀，还是第一次喝这种家养的蜂蜜，怎么这个味儿啊？你喝的这是啥呀？这不猪油吗？便秘啊？猪油。跟妹妹午睡的时候，突然感觉肚子里一阵翻滚。哎呀，灯破了。还好有个贤惠的妹妹，拿来针线，分分钟就把我缝好了。等会儿，咋了？不是缝挺好的吗？我们还在里面呢。哎呀！这可不行，要来了！我要去厕所。当我落地的一瞬间，翻滚的长的很是在猪油的润滑下突破了最后的防线。啊，这什么味儿？你干嘛？臭死了！我操，这玩意儿可真润肠呀！都怪你，非给我带什么猪油！
什么猪油呀？何猪，就你行李箱的那个呀！我没带行李箱呀！我操！我说大叔怎么追我呢？这两天我怎么一直放屁呀？今天早起准备去医院看看肠胃，可刚到医院，你需要准备点宿便过来体检。现在屁股后面好像挂了块鞭炮，我头也不回的跑出了医院。到了公司，我就在想，怎么把爸爸带到医院呢？找遍了全公司，我只找到了一个茶叶盒，密闭严实，还能保鲜，就它了。果然，这事还是我最擅长，满满一大盒，还是热乎的。当我收集完回来的时候，看到拿着外卖回来的同事，他一把抢过我手中的勺子，说外卖今天没给他餐具，他一会儿洗再还给我。看着他远去的背影，我才反应过来，我都没洗啊！我放下了盒子就去追他，找遍了全公司都没他人影。直到我走到洗手间门口的时候，等我回到公司，更神奇的事发生了，盒子没了，谁这么损啊？掏我屎！这时候同事告诉我，老板让我带着给客户的礼物去他办公室。算了，客户要紧，过会儿再找吧。当我在帮客户烧水的时候，我看到老板掏出一个非常熟悉的茶叶盒，我好像在哪见过呀。这不是我的！我离公司找你，别嫌弃啊！不行不行。我操，拿捏了！上班要迟到了，我早饭还没吃，于是我准备去楼下的便利店再凑合一下。便利店大姐说帮我加热一下，我说来不及了，老板查知道会扣我3天工资的。大姐用中年妇女才有的口才喷得老板体无完肤，得到安慰的我也敞开心扉，跟大姐吐槽了起来，还把昨天老板喝多吐鞋里的事告诉了大姐。我俩就在欢声笑语中度过了一个愉快的早晨。就在我即将转身回公司的时候，我刷到你老板是吐鞋子的照片了，你是绝逼他了吧？你笑死了！我操，真不得！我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，老板中午大热天的让我给他取快递放冰箱，我还没去，快递就自己送上门了。填饱丝绸也没那么容易嘛。下午老板自己又抱了快递回来，然后打开之后就给大家发雪糕，但是老板唯独没有给我，还质问我为什么不给他取快递，可是我已经给你放冰箱了呀。这时候老板电话来了，干洗店要什么评价？我这干洗的鞋子还没送来，晚上得穿，快给我送来了。我好像明白了什么，我赶紧跑到冰箱打开一看。